天是我们第二天，等一下要回首尔，我们现在要去广安里，是目前釜山比海云台还要热门的地方。我们现在正在走去广安里的路上哦，渐渐有看到哦，有点样子哦，在前面那边。然后这边小巷很多很漂亮的咖啡厅，我们刚刚搭公车的时候差点坐过站，还好我有看到公车站牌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广安里的一间人气很高的餐厅，一看出去之后呢，就是海，而且看得超清楚。可是不知道为什么他今天没有把窗户打开，我觉得蛮可惜。然后广安里最大的特色就是它那座桥，就只要粘一根一根，然后后面粘这个就好了。今天你还有吗？明天借我。好菜啦！哇，比我们想象中的还要大。现在吃个我最爱的饭团。好好喝。台湾吃不到的味道。台湾绝对模仿不起来。这碗蟹很好吃，很好吃哦。可是感觉它的面有点软软。嗯。哇！好新鲜哦。对啊。现在没有人要去海云台了，都在这边。要踩沙咯，等一下来清鞋子。我要来，哦，好漂亮啊，超美。我已经很久没有来海边了。这只鸽子不知道在干嘛，它在发呆吧。一二三，再来啊！一二三，是你要站在这边，然后挡住那一座山。一二三，马里附近的一个咖啡厅，我觉得还不错，蛮漂亮的。他说这个是浴室门，然后把它拿来做这个，他说很有创意，很厉害。浴室那不是吃的？哇，它有点麻吉的感觉，不是一般的松饼。嗯。绵绵的，连冰水都好好喝。嗯，好吃吗？好，那在一起试试看。嗯，加在一起超好吃哎，加在一起超好吃。嗯，大家可以去追踪他们家的 IG， 再搭计程车。前往釜山站的路上，你看后面有两个大行李，还好我们拦到比较大的计程车。然后刚刚叫那个 hotel 帮我们叫，他说路上塞车，叫我们不要搭。但最后我们就自己拦了一台车，虽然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塞车啊，反正就搭吧，好累哦。这是韩国计程车，我坐的是比较大的，就是有点休旅车的。等一下釜山站见。我们现在呢正在前往首尔的路上，然后我们今天闹了一个乌龙，就是一开始我们搭下来的时候，我们不知道说他们后面是有可以放行李的，新加坡还是香港还是马来西亚人，就是帮我们把它抬上去这边，22公斤的行李超重，然后结果我们刚刚也要跟着抬，韩国人就跟我们说后面有可以放行李的哦，于是我们就很尴尬。再走去后面，然后把行李放着。可是我觉得啊，韩国的高铁啊，就是以车内环境来讲的话，没有我想象中那么厉害。我们大概晚上7点多就会到首尔了，所以我们打算先睡觉。首尔见。我们现在到首尔，就是我说的可以放行李的，我们当初来完全没放到。我们等等要先去饭店 check in， 要去宏大走一走吃东西，因为现在又肚子饿了。